2019年，一对残疾夫妻的视频一夜之间点击量冲破上百万。妻子面容娇美却没有右臂，常年背着一个竹篓，里边坐着没有双腿的丈夫，就像一对连体人。他们的不易，他们的爱情，引出无数网友的眼泪。连体夫妻迅速走红，开始直播带货，每天收入上万元。短短几个月时间，他们从穷困潦倒逆袭为百万富翁，住上别墅，开上豪车，用上保姆。然而好景不长，不久之后，细心的网友发现这个无腿丈夫竟然劈腿女粉丝，网友怒了，痛骂渣男。更多的是疑问：没腿也能劈腿？这样的场景到底是剧本演绎，还是真实生活的血雨腥风呢？2019年夏天，成都步行街上一家三口引得人们纷纷侧目。一个没有右臂的姑娘身子佝偻，背着一个没有双腿的男人，身旁独自行走的小女孩像是两人的女儿。懂事的孩子并没有哭闹着让大人抱，对父母的状况似乎已经习以为常。这对残疾夫妻丝毫不在意别人的眼光，一路上有说有笑。有网友将他们的视频传到网上，点击量瞬间超过上百万。有人羡慕这样感人的爱情，也有人同情他们悲惨的身世。女主人公阿娇仿佛从小便被老天遗弃。3岁那年，一场无情的车祸夺走阿娇父母的生命。阿娇虽然捡回一条命，但她从此失去右臂。小小的人儿不知道自己和别人不一样，心里很自卑，也不敢和小朋友们玩。没有父母的呵护，跟着爷爷奶奶长大的她，懂事的让人心疼。为了帮助爷爷奶奶分担家务，阿娇学着用一只手帮家里做饭、洗衣、喂鸡。一开始，阿娇不会控制残缺的右臂，干活时经常磨出血泡。她一声不吭，还是继续练习。爷爷奶奶心疼的默默流眼泪。家里条件不好，阿娇读初中就辍学去成都打工，没有一技之长，再加上身体残疾，根本没有人雇佣她。在成都的大半年，阿娇过得很辛苦，有时候连正常的一日三餐都不能够保证。好在阿娇是个乐观的女孩，后来在当地残疾人互助会的帮助之下，她终于找到了一份制作玉器的工作，这才在成都稳定了下来。男主人公小波比阿娇小2岁，经历也和阿娇一样让人心疼。11岁那年，一辆飞驰而过的汽车从小波身上碾过，从此改变了他的一生。为了保住小波的命，反复斟酌之下，医生截去了小波的双腿。小波醒来后，无法接受自己失去双腿的残酷事实，哭到不能自己，那模样让人心碎。回到家中，小波把自己锁起来，不再出门，也不愿意和人说话。他无法忍受别人异样的眼光，更不想再回到学校。初中没有上完，就从学校退学了。小波的性格越来越沉默，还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。痛苦不堪的小波在家中选择了自杀，幸亏父母及时发现，从死神手里抢回了他的命。从此，父母寸步不离地跟着小波，用各种方式安慰他，希望他能够早日接受现实，走出阴影。看着为了照顾自己终日奔波、早生华发的父母，小波终于愿意接受心理治疗。他开始学着用父亲为他特制的小板凳走路，艰难地接受现实。小波无数次哭着想放弃，母亲都会在身边默默地陪着他，鼓励他要坚持。慢慢的，小波不仅学会了用小板凳走路，还在父亲的鼓励之下拿到了驾照。父母带他去参加残疾人互助会，就在这里，小波遇到了阿娇。小波第一次见到漂亮的阿娇，就被她深深吸引。年龄相仿，又有着同样的人生变故，很快两颗年轻的心就紧紧靠在一起。两人的恋情却遭到双方家人的一致反对。我和你爸不同意。残疾人的生活本就艰辛，两个身体有缺陷的人在一起会是难上加难。然而苦了这么多年的两人，却像是抓住了救命的稻草，在一片反对声中，他们的感情反而越来越牢固。家人看到这种情况，反对的声音也慢慢降了下来。一段时间之后，小波和阿娇走进了婚姻的殿堂。看着婚礼舞台上两人甜蜜的笑容，大家都松了一口气，希望他们能够从爱情中汲取到人生的一丝甜。婚后两人形影不离，幸福无比。为了方便出行，阿娇亲手编织了一个竹篓，每次出门时，阿娇都把小波抱进竹篓中背着他。两人一起逛街购物，在公园散步，丝毫不理会别人异样的眼光。幸福日子中，阿娇的腰被压得越来越弯，两人生活的担子呢也越来越重。爱情拉回到现实，小波和阿娇才明白家人的苦心。
两个残疾人在生活上太难了，两人好久都无法找到稳定的工作，只能够一起打零工。小波是阿娇的双臂，阿娇是小波的双腿。2018年的夏天，他们找到了一份工地搬砖的活。阿娇背着小波，一个用腿一个用手，汗流浃背，合力赚着一份工钱。小波虽然没有双腿，但分量也不轻，再加上砖头的重量，压得阿娇有些吃不消。搬着砖头上坡时，阿娇脚底一滑，一下子摔倒在地。竹篓中的小波也被摔了出去，滚到坡底下。阿娇连滚带爬地来到小波身边，看着他的脸上血迹斑斑，阿娇抱着小波哭了好久。后来有一家残疾人工厂知道了两人的情况，让阿娇和小波在厂子里做一些简单工作。虽然收入不高，但日子总算稳定了下来。不久，阿娇怀孕了，女儿的到来让这个家增添了些许欢乐。可能上天也看到他俩的不易，2019年，这对苦命夫妻终于等到了他们的人生高光时刻。一天，他们一家三口正走在成都一条小巷之中，被一个过路的网友给拍了下来。网友将他们的视频传到网上，无数人被他们感动。夫妻俩开始在网络平台走红。流量红利时代，有经纪公司立刻看到阿娇和小波的商业价值，想签下他们。阿娇并不想让自己的生活暴露在公众视线，而小波却异常兴奋。面对高额的报酬，再加上小波的力劝，阿娇也想为女儿创造好点的生活条件。犹豫之后，勉强同意了。他俩没什么特长，就在账号上分享一家三口的生活日常。连体夫妻被网友无意抓拍。清晨起床，小波会帮阿娇梳理长发，阿娇做饭，小波会在旁边帮忙摘菜。从视频中能够看得出来，两人脸上挂着满足的笑，这一笑发自内心，没有丝毫演绎的痕迹。他们的作品点击量越来越高，粉丝也冲破上百万，大家都亲切地称呼他们是连体夫妻。这对连体夫妻在经纪公司的安排之下，趁着热度开通直播带货。两人在直播间几天的收入竟比过去1年赚的还多。很快，他们带着孩子住进大房子，小波开上豪车，还创办了2家珠宝公司。普通人改变命运的机会不多，能够抓住机遇的更是少之又少。阿娇和小波是幸运的，在时代红利之下，苦尽甘来，终于过上了让人羡慕的好日子。然而好景不长，有网友在直播间里发现了端倪。随着连体夫妻视频的火爆，两人的直播间里阿娇出现的次数呢越来越少，仅有几次的出镜，她的表情也是极不自然，看上去很被动。后来直播间里，小波身边换成了2个身体健全的漂亮女孩，再不见了阿娇的身影。视频账号中的作品也没有了过往那般的日常分享，全部换成了逆袭成功励志短片，一看就是按照剧本表演的。昔日阿娇背着小波一起切菜做饭的视频虽然依旧被置顶，但与他们俩生活相关的视频却不再更新。网友渐渐开始猜测，是不是2个人闹矛盾了？这边还没猜到个什么，那边答案就出现了。一个女粉丝的身影逐渐取代了阿娇，成为主角。粉丝在直播间刷屏质问小波：“这个女人是谁？你把阿娇抛弃了吗？阿娇到底去哪里？”小波像没事人一样，有意避开了粉丝关于阿娇的所有问题。原来阿娇不想再和小波一起炒作悲惨身世来赚钱。阿娇也曾劝说小波自己好好经营公司，不再做博人眼球的事情。尝到流量甜头的小波根本听不进去任何话，两人感情渐渐出现裂缝。突然出现在家门口的女粉丝成了压倒这段婚姻的鹅毛。一天中午，一个打扮时尚、长相甜美、四肢健全的女人千里迢迢找上门来。小波惊慌失措的表情出卖了两人的关系。女人说已经和小波相恋1年之多，哭着哀求阿娇成全他们俩。当着两人的面，小波绝情地说：“阿娇，她是我的真爱。往日爱的有多深，如今受到的伤害就有多大。”阿娇没有想到，那个出门都需要她抱的无腿男人竟然会劈腿，如此绝情的男人还留恋什么呢？阿娇心如刀绞，却没有哀求小波回头。离婚手续办得很快，阿娇收拾好行李，带着孩子决绝地离开了。没有婚姻束缚的小波彻底放飞自我，他出行依旧要靠竹篓，但背着他的那个人不再是阿娇。他的作品更加没有底线，全都是霸道总裁的戏码。开会时，所有员工都会站着迎接他，女助理把他抱上桌，他才傲慢地让大家坐下。他在一群员工的鼓掌围观之下，用手撑着没有下肢的身体起舞。中学就退学的他，用一串前言不搭后语的话，在镜头前给观众强灌鸡汤。
他的视频点击量越来越少，网友一边倒的声讨他对阿娇不公。小波为了流量更是不择手段，在直播间和新女友大秀恩爱，完全不顾及阿娇的感受。离开后的阿娇没有纠缠在和小波的离婚风波之中，甚至都没有要求分割当初两人共同赚来的家产。但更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，就在他们俩离婚不久之后，有网友爆料，阿娇和小波其实早在2017年就离过一次婚，为了拍视频赚钱才又走到一起。两人第一次离婚的种种已无法判断谁是谁非，但小波此刻的所作所为伤透了曾经深爱着他的妻子。心碎的阿娇带着孩子回到老家农村，远离渣男，回村疗伤。回家之后，阿娇在网络平台开通了自己的个人账号，她被渣男抛弃的人设帮助她快速积累了大量粉丝。阿娇自己直播带货，没有卖惨，没有套路，赚的不如从前，却很踏实。不久之后，在她的直播间里，有细心网友看到一个长相英俊的男人。在大家反复追问之下，阿娇不好意思地承认了两人的恋爱关系。离开渣男，爱情事业都走上正轨，阿娇终于苦尽甘来。然而命运总是捉弄人，没过多久，阿娇发视频说恢复单身。再一次经历人生变故，阿娇没有慌神，她有了生活的底气，无论面对怎样的情况，依旧能够活得更加精彩。如今连体夫妻解体已经5年了，小波的事业在阿娇离开之后一落千丈，他的真爱女粉丝也离开了，网络上再不见他的作品更新。毕竟当初走红，人们看的是连体夫妻的故事。阿娇账号分享的都是和女儿的日常，满屏都是快乐的气息。孩子已经长大，有网友说像父亲多一点。阿娇说，无论像谁，他都是我唯一活下去的动力。人生不会一帆风顺，逆天改命的舞台也不会经常有。连体夫妻走红靠的是运气，但没有努力和人品做支撑，好运不会太久。命运的风向永远都把握在自己的手中，你多努力一些，它就会偏向你多一些。天上没有掉馅饼的事，唯有勤奋上进，才会有稳定幸福的好日子。